黑色轿车巷子口违规停车，加速跑给警察追。这里。远景鸣笛在后头狂追，但驾驶开得飞快，一路在街头横冲直撞，好险前方骑士闪得快，差一点遭受波及。警方呼叫支援，成功逮人，但车上没有违禁品，人也没通气，为何要逃？大家满头问号。你做唔到人，你知影无啦？知啊，我唔知，警察我上车啦，你唔知？新北市莺歌四号晚间发生警匪追逐，许姓驾驶红线违停拒检逃逸，过程中撞倒一名骑士，和警方追逐3公里，逃到国光街才落网。他供称下午喝了啤酒，担心测不过被抓，才会肇事逃逸。现场虽酒测值为零，警方仍依肇事逃逸及公共危险部分逮捕，移送新北地检署侦办。无酒精反应，酒早就退了，却心虚搞了个大乌龙。事后摸摸鼻子，花了30000和骑士和解，但他沿途蛇行狂飙，闯红灯肇事逃逸，也吃上罚单，代价可不小。记者林琼安、卢雨欣采访报道。我是徐国豪，在中视新闻首次坐上主播台，体会到播报新闻所需要的稳健台风，以及掌握突发即时新闻的随机应变，为观众播报最及时的新闻，就是展现专业的时刻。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